核动力电池更新成功。大家好，我是腿。9号电动车又出新的节日彩蛋音效了。对，今天是4月1日愚人节，我们一起来听一听愚人节彩蛋音效吧。首先来听一听开机音效，早上出门时真给我吓一跳。核动力电池更新成功。我TM的真以为是电动车出故障了呢，直到我起身离开车辆，听到关机音效后，我才明白。来听一听关机音效。愚人节快乐，每天都要开心哦。そうですね。但是报警音效并没有解译彩蛋，还是我自己默认的音效。不过据说每台车都有不同的解译彩蛋音效，你们的是什么音效呢？评论区晒一晒吧。